也是面临了巨大的考验，日本全日空想出了许多的方法来开源节流。譬如说呢，在网络上贩卖起飞机餐，空服员办线上收费活动，甚至还导入了长期休假制度，员工不需要特殊理由就可以请最多2年的长假。疫情冲击航空业，日本全日空把脑筋动到了飞机餐上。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全日空从去年12月开始在网络上销售国际线的飞机餐，总共18000份，才刚推出2分钟就被抢光，就连机上的餐具也有卖。啊，だしの香りが深いですね、豊かですね。これで多分本当に旅気分を味わえるっていうのはよくわかると思います。也让在国内1700名负责餐饮的员工有工作可做。原本生产工厂掉到一半以下的产量又再度提升。皆さん仕事に戻っていただいている状況です。因为国际航班大减，上班次数减少的空服员，这天举行了首次的收费线上活动。尽管目前收入不多，但等疫情过后，考虑扩大销售国外旅游商品。全日空办公室内原本负责国外旅游的部门，现在也只剩下1/3的员工，剩下的都调去做国内旅游。来公司21年的员工，现在也都要从零开始学起。まずはそこで会社に貢献すること。另外全日空也宣布4月起将实施长期休假制度，员工可以不用理由就能请最多2年的长假，虽然是无薪假，申请1年以上还会有约53台币的补助，并鼓励员工学习新专长，甚至去其他公司工作。记者林哲报道。